选手是阮家庭的代表陈庆华，身高140公分，体重70公斤。志熙两个阿兄大家好，你好，哇，就欢喜会使来参加这个节目啊，真的吗？我跟你讲，嘿，即摆毋是干你欢喜，为虾米？嘛就欢喜的，为虾米？徛伫你边啊，你看，嘿。我知影你介意的嘛，哎，你爱缘投嘛，爱白白啊嘛，白白身材，身材散散啊嘛，身材袂歹，身材袂歹。啊，这金吧袂使先大伊拄好真正嘛。练甲足好诶，因为我有看过伊的写真格，写真册，哦，写真册。今仔日我拄啊好嘛有带来，啊，你个有炸来，炸来。哦，你要看无？哎呦，有一张相片，你拢安尼看，咱爱互大家做伙看。我有一上刺激的，上刺激的。真的哦，一张唔知影敢会当播你看啦！啊，安尼，这张我咧去的时阵嘛，就害羞的，真正。但是这张呢，第一开始的时阵，我想要甲伊摕掉，但是看久的时阵，我感觉讲这张上敢若艺术品。因为你的表情、你的形态拢足好诶。你竟然看去表情，你莫假。诶，啊，你翕这的时阵，内底拢无包拢看嘛？拢无。因为我的领书是查甫的。哦，查甫的。查甫的。拢查甫的嘛？拢查甫的。啊，你翕这，恁爸爸妈妈？哦，阮妈妈有生气。有生气。阮妈妈看到的时阵，你翕这啥物物啊？哪会敢若翕一半的？买嘛全部安尼啦。阮妈就足生气的说，讲哪会翕安尼物件，但是我甲伊讲，你袂使有色情的眼光去看，爱用艺术的角度去看。啊，不过伊的身材真正练甲足好诶，伊的体脂率敢若6%尔。今仔日有一个目标，就是我虽然毋是上厉害的，但是我爱做一个上缘投的选手。安尼会使无？但是我可能第3关就你莫安尼讲，因为我今嘛啊无给您过关呢。真的，真的吗？变看卖，加油，有请。当然咧，看伊这个汉唱就知影讲吼，可能这个自然的啦吼，免写练这金巴就足大地啊。哦。伊的这个天顶之关，伊听他讲，伊可能伫这个关就会出局啊。但是看起来伊的骹手真美丽。加油！手啊交调，手啊交调。海过。加油！其实咱的。庆华咧，伊是一个真会苦读家己的人咧，伊对家己非常之严格啦。加油！伊要求讲家己吼，食物件敢若使食无油的，完全无油的，菜袂使有油，肉袂使有油。啊，可能嘛是安尼吼，伊才会使出这种写真册啦。出过去，卖放弃啊！海过！紧一个，加油！紧一个，要无力啦！甲手啊给我调，苦读家己啦！加油啦！我唔甘愿呐！哦，我读拄啊落来的时阵哦，我真正是对家己足生气的。这条过就会使较轻松的较过。我为这个比赛嘛是做足侪训练，但是我感觉这个比赛甲健身房的训练是足无同款的。若是明年阁有比赛，我一定爱参加。算艺人当中的歌手啊！歌手，较早我会记得伊会晓拍迄个太极拳，对不？嘿，啊，还有这个巴西柔术阿卡佩拉，无共。哦，迄无共。巴西柔术地板的擒拿术。嘿，地板的擒拿术是巴西柔术。我想要看安怎擒拿。擒拿。来，喜欢。擒拿哈。阮主持人内底吼，全台湾哦，伊。动作上流量，对，哪有可能啊？无可能嘛！较简单的啦，嘿啦，伊的手啊，抓尾沙，俩叶啥 ？Lucky，蹬起，哦，转过去蹬起，对不？安尼 Lucky 蹬，我无，你莫假啊！哪有可能安尼的啊！我真正足疼的，所以真正。就厉害啊！不过今仔日的比赛啦，含这就无关系啊嘛。无关系啦。而且做爸爸了变汉，但是对啊。我手
无感嘛，你都伊无就共，无共，对哦啊有无共啊，你你看伊的毛较济啦，莫是啦啊，我较无血管无筋啊，无血会更，更会较肥啦，较肥嘛较肥较有较啦，夯啉啊啦，较有力吗？较肥较有啦，有力吗？较肥你会吊袂过，我甲你讲。吊袂过哦安尼较有啦，安尼安尼有力啦，安尼有法度，安尼爬去你树顶。安尼好，哎，安尼咱来甲看卖啊，伊身上有力无力无？哎，欢迎班哥。好来来来，啊，像电视歌，就高分小鼓一个吼，我手出歌吼会鼓会滚，就骹无方便啦。要位顶头的位个骹，要位顶头位个骹，应该是位顶头。稳稳啊来。哦，真的哦 ，baby power 变 daddy power 哦。骹上高一个，这款其实对这款看到吼骹长手长的人是较有利啊。诶，提起一个吼，敢若会使换麻雀本身吼，切换到暗中，暗中，敢是咱班家一听的迄支牌咧？咱看伊徛伫咧顶头的这个骹步，其实甲一般的参赛者无啥相共，伊敢若伫顶头咧行路的，哦，哦，来，好无？轻松啊，轻松啊，哎，伊做爸爸了变足但是要稳。大的这个部分嘛是爱较细水腻滴，哦，这是嘛爱功夫的啦。哎，细腻。哦，滑落咧，天妈倒向向，哇！哦，伊都甲救上来，这有厉害啊咧！ Daddy 哇！ power，我是讲爱拔落啊，讲哇！这嘛是咱目前艺人走上的部分，就是来到这尔。是。对，大杯，大杯，但是班干的看你敢若无力，敢若无力啦，敢若无力啦！这个加油啊！伊即摆真艰苦，感觉真艰苦， Daddy power，因为伊即摆 Daddy power，伊的体重手重啊，身重啊，加差不多要10公斤，这10公斤对伊来讲是真大的负担这。应该吐无啥即摆要起你，即摆要起你，你甲自己救起你。哇，厉害！哦，伊要甲因囝讲，恁爸爸足强的，啊，可以啊啦！会使啦，家己加点我啦，哎，拄只迄支吼吐只管甲吐起哩，足无简单的无啦。简单啦，嘿啦，来，麦克先互你，哦，后壁的手无力，后壁手无力啦，啊，我的手你的手内底枕头啊，下皮较薄，压的时阵，伊讲抓的时阵会磨着啦，哦，因为伊皮较薄，所以你嘿，你磨的较疼小块哦，较手疼。夹，就疼哦，就疼，就疼啊！喂，哎呀，足辛苦的，足辛苦的。就疼嘞。会讲生笑袂歹啦，你的囡仔一定甲恁因后辈足够的，足厉害的。足够诶，感谢感谢。感谢，谢谢。